你们有病吧？吃个雪糕还要蘸辣椒，有必要吗？废话多。真爽！吃饭喽！老铁们、家人们，我吃饭了，又是裸椒啊，虎皮的，虎皮辣椒，什么裸椒？裸椒，裸椒啊，我也来个香肠，蒜子，吃饭喽！我尝到好多蕨菜，吃饭去，别上下锅，和水一漂一下，切成小节，倒油，辣豆爆一爆，蕨菜下锅，锅里爆炒一会，盐和味精一起下。同学们手机吃吧。呀，这个蕨菜好不好吃啊？这套荤菜真好吃。来，喝儿红汤。这样还可以哦。
高一点手高一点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其他省来到四川第一天，不拿去吗？一个月，不拿去吗？一年后，不拿。不辣。要不上辣椒。哇！吃龙虾了。咱们家去过骨头的香辣无骨鸡爪，真啊，特别的香。如果咱家老铁喜欢吃，我给你们介绍一包，2包。4包、6包、8包、10包。